欢迎来到星星频道，请点击订阅并关注，获取最新资讯。白鹿海边度假，穿洞洞鞋配中筒袜，单飞后第一个假期，松弛感直接拉满了。你们知道吗？我刷到白鹿那组海边度假照的时候，好好奇姐姐是如此快乐可爱呢。这姐真的刚从10年合约里走出来吗？就4个字，假期结束。配了一整组9宫格海边美照，然后评论区直接炸了。咱先说造型啊，红白格纹无袖 V 领连体裙，胸前纽扣装饰，腰这里收了褶，下摆还缀了一层白色蕾丝短裙边。你们光听描述是不是觉得这很法式乡村野餐？但白鹿穿出来的效果完全不是那种刻意摆拍的田园风，她是在海边跑的啊，脚踩浪花的那种跑，裙摆被海风兜起来，整个人像一颗行走的草莓味泡泡糖，甜度超标但又不腻，就很奇怪，她就是能做到很甜但不做这件事。然后我要重点说说这个帽子和鞋，宽檐草编帽，帽檐上还缠了细碎丝巾，海风一吹飘飘的那种。这玩意儿你去海边旅游随便买个几10块钱的也能出效果，但白鹿这个搭配妙就妙在它没有配凉鞋，洞洞鞋，白色的，里面还穿了白色中筒袜。姐妹们，你们听我说，这个组合一般人穿出去会被说什么穿搭灾难，对吧？但白鹿穿出来就是那种我知道我不精致，但我就是很舒服的松弛感。你想想那个画面，红白格裙子，大草帽，藤编包，然后低头一看洞洞鞋配袜子，这反差感觉了。他不是在凹造型，他是真的就在度假。那种老娘刚签完人生最大一份合同，现在只想踩沙子的松弛。说到这个合同，咱就不得不八卦一下了。7月16号，白鹿发了一篇长文，正式告别欢娱影视，10年合约到期，不续了。没有撕逼，没有互踩，没有粉丝互骂。于正说嫁女儿的心情，白鹿说谢谢于老师给了转动命运锁心的钥匙。双方评论区还互相留言。我跟你讲，这在娱乐圈简直是不可能事件。前经纪人李登科直接封他内与解约教科书，体面到让人想鼓掌。但你别以为他是被动离开啊，人家2021年就偷偷注册了独资工作室，青岛路研文化传媒工作室，5年闷声布局，合约到期前就把经纪团队、宣传团队、法务团队全部重组完毕。这叫什么？这叫表面笑嘻嘻，背后早已运筹帷幄。你以为他是合约到期才单飞，其实他等了5年才等到一个最体面的时机。然后单飞第2天，新剧就来了，《开道荼蘼》一书同名小说改编，李牧歌导演，就是拍《司藤东宫》那位。白鹿演女主王韵娜，一个经历过牢狱之灾，远走他乡7年，归来复仇的都市大女主。搭档彭冠英和常华森。7月24号佛山开机，腾讯 S+ 级项目，16集精品短剧。你们品品这个选角逻辑，10年古偶女王，从招摇到长月烬明到宁安如梦，古偶赛道被她踩得牢牢的。结果单飞第1件，直接劈向现代都市悬疑复仇，一个全员没有圆满归宿的暗黑故事。白鹿自己在采访里说了，30岁以后茅塞顿开，不想再重复同质化角色。为了这个角色，他提前3个月研读心理学教材，封闭训练，剪了短发。所以你再回头看那组海边照，是不是感觉不太一样了？那个穿着洞洞鞋在沙滩上疯跑的女孩，可能是她在进组王韵娜之前最后一次做回白梦妍。她自己化的妆，底妆清透到能看见皮肤纹理，眼线随手一勾，不追求精修假面感。她捧着草莓笑，对着镜头做鬼脸，被海风吹起裙子的时候小发雷霆。那个视频你们看了没？
拍夏天的风手势舞，结尾风把裙子吹起来了。她那个表情又惊又气又好笑，粉丝直接封她和裙子打架的女人。你看，这就是白鹿最厉害的地方。别人单飞后要急着自证，急着发通稿，急着告诉全世界我一个人也可以。她呢，去看了一场海，穿了条格子裙，踩了双洞洞鞋，戴了顶草帽，在海边跑了几圈，然后发4个字：假期结束。轻描淡写，但你知道她什么都准备好了。10年前的海边旧照里，她穿吊带背心配牛仔短裤，头发被吹成鸡窝，眯着眼笑得没心没肺。10年后，同一个海边，红白格裙子草编帽，笑起来依然亮亮的，但眼神不一样了。10年前是我什么都不怕的亮，10年后是我什么都经历了，但我还是在这里的亮。